对，你要怎么去选择这样子的一个配球策略？好，外角的变化球，不扎穿呀，太精彩了！哇，这是一个六星级的守备表现啊！哇，身边的球被他处理起来，感觉好像是太轻松了。轻松，对。哇，接着传下，也非常的迅速又准哦。哇。